4.5 的深渊在难度上呢上升了不少，比如说11层圣骸兽的回归，那么12层还远吗？而12层呢，从硬性的指标血量上来看，比上一期深渊多了近400万，达到了1800万的总血量，是 3.0 以来血量第4多的深渊。但是因为枫丹角色的伤害普遍会更高一些，而且也没有类似上一期这样的窗口怪，估计玩家呢会更喜欢这种硬碰硬的模式。而 12-1 和 12-2 的上半都是多波次群怪，总血量达到了400万，下半的 BOSS 们血量并不多，所以在血量的安排上呢是侧重上半间，下半主要是通过 BOSS 的类型去限制一些队伍。其中第一间冰封一人的最大血量在150万左右，也就是说，如果玩家能够在一套循环中就干掉他们，那么恭喜你，队伍的总伤至少是在150万以上，甚至是更高的。如果是2轮，那么理论上则打出了75万的伤害水平。由此可见，实战的 DPS 和理论的 DPS 差距到底有多大？因为75万的总伤害，很多队伍24词条0+0呢都是可以轻松达到的。但是真正考虑到实战中因为元魔乱动、因为循环导致的伤害丢失，往往就需要更高的总伤害，所以自动锁敌的含金量还在提升，他们不需要太高的数值，只要能稳稳的命中敌人，那就是胜利了。而从元魔的排布上来看呢，上半主要考验的是玩家账号中是否有可靠的奶妈，因为第一间和第二间既有川盾掉血的生命之气，还有 counter 护盾的空壳怪，在思路上是企图办掉玩家的护盾，但是办没办成功就另说。假如玩家不带奶妈，那么一路战斗下来，到了第三间的冰封曲组，推拉和高伤害能够对玩家的生存造成一定的麻烦，也就是说整个上半的思路是通过1、2间的消耗，在第三间呢让战斗的难度有所提升。另外多波次的怪呢还考验玩家队伍的转火能力，最利好的肯定是持续输出的体系，因为转火对于这个体系来说是伪命题，新角色几乎都没有转火的压力。而下半间的 BOSS 是白给间，虽然鸡哥给了高额的草抗，可能卡一手以草伤为主的种门配对，但是不管力打专飞还是调整草型9的4号位，都能莽过去。实在不行呢，回头换队打，因为在第一间也不算什么麻烦的事儿。第二间上下加起来呢，总血量达到了700多万，主要考验的是一手输出，本身呢是打桩，对于玩家来说没有什么太多的难度。最大的难点还是压轴的地方传奇，这个小装置如果不破盾呢，抗性有 200%， 破盾之后留给玩家输出的时间是15秒，也就是说老体系爆发得高，或者呢提前把拐给吃起来。持续输出体系的玩家按照节奏破盾即可，而因为是岩盾嘛，所以用岩或者超载来破盾会更快一些。如果队伍中有盲性角色，那么成功瘫痪这个小装置后呢，就能得到非常安逸的输出环境了。没有瘫痪的话，高额高频的地面系伤害，破盾效率非常高，会对玩家的生存造成一定的压力。不过因为这个小装置打的是岩元素伤害，所以这个时候班尼特的内鬼火反而能产生结晶盾，变成了一种生存优势。好，那你们说未来对于自附着的一些应用会不会参考这个原模的设计呢？我觉得这个原模设计的还是挺不错的。而在角色和队伍的选择上，上半是对群角色发挥环境，比如龙王的 AOE 喷射、万叶的巨怪、尼禄的对群都是十分舒适的。可见万达、龙王的各色队伍种门都能有所发挥。虽说第一间有着高额草抗的细境原体和鸡哥，第二间上半呢还有草免疫的漂浮灵，可能会限制一下种门的攻略效率，但是对于练度高、配对成熟的玩家来说，这并不算大问题。另外第一间的冰封一人抗打断很差，所以摔门也能够成为一种非常有趣的攻略方式，一下10万加，反正比我正常打伤害要高很多。而下半角色的选择，因为压轴 BOSS 高额伤害和破盾的需求，岩元素的使用率会有所提升，比如本期 UP 的一斗在这种环境中呢就喝汤了。基于防御力模组的岩元素，在这种高压环境中呢非常适合当驾驶员，比如我使用阿贝多，那么这些伤害对我来说也就洒水啦。那同样的能够分担伤害的迪西亚，在这样的环境中呢，也能有所发挥。班尼特能奶，能配合原魔产生结晶盾，终于走出了被针对的阴霾。另外，像这样需要频繁躲避伤害的战斗环境，自动攻击就变成了另外一种舒适性很高的攻略方式了。比如说千之8重弗妮娜，尤其是辅还能破机制。那么 4.0 以来，玩家担忧的蛮荒设计，目前看来依然没有在战斗中发挥决定性的作用。也不知道要什么时候才能发挥了。那么虽然这期深渊依然能够满星，但是在策略和硬性的血量要求上是实打实的进了一大步的。不知不觉呢，枫丹版本也已经过半，犹记得当初 3.5 之后的大渊。那么在 4.5 之后，龙王也复刻过了，深渊的难度是不是也会更进一步呢？那就不得而知了。
总之，我感觉这期深渊的策略设计还是很优秀的。好的，那么本期就到这里，我是提瓦特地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